大家好，我是分享健康的邱医生啊。在感冒之后，后期呢，你退热了，也不怕冷了，身体也不痛了，整体情况都可以了。但是呢，有一些人会出现一些不同各种各样的症状，比如说咳嗽啊、头晕啊、心悸啊、出汗啊等等等等。那如果出现这些情况，应该怎么去解决呢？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啊。首先呢，第一个呢就是咳嗽，咳嗽这个情况呢，我觉得还是挺常见的。感冒后咳嗽的人非常多，有一些人呢会咳到3个月、6个月，有一些人呢可能会用西药很快能够缓解，有一些人用西药也不行啊，这都是有可能的。西药方面我们就不介绍，我们主要讲一下中药这方面应该怎么去处理。首先，如果你是咳嗽、痰白，同时呢可能有疲倦，可能有出汗，但是舌质是不红的，舌苔是白的，同时有齿痕的，那这个情况下呢，我们个人的建议呢就是用桂枝加厚朴杏子汤啊，这个也给很多粉丝推荐过，有一些人用了效果也还是不错的。后面的加减方法呢，大家也要注意啊，痰黏的话呢加麦冬，如果是湿气重啊加陈皮半夏茯苓，这就2陈汤了。如果你咳得很厉害，可以在这个方子的基础上加上这个紫菀和冬花啊，这个紫菀和款冬花呢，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常用的一个止咳的配方啊，各加个9克左右就行了。那么第二个就是，如果你是咳嗽，前面也讲过啊，如果你咳嗽、痰黄、出汗、气喘、呼吸急促的，舌头又红、舌苔又黄，那么用麻杏石甘汤会好一点啊，这个就不做太多介绍了。如果你舌苔很黄很腻，加薏仁；如果大便不通，加大黄，这样简单解决就行了。那如果你是咳嗽，但是痰是很少的、很黏的，同时呢，你的口干、咽喉干、咽喉痛，舌苔呢也是比较少的，这种情况下呢，可能认为你是阴虚咳嗽，或者说呢就是津液少的咳嗽，或者直接叫干咳。那么这种情况下呢，用玄麦甘结汤啊，中成药呢就叫玄麦甘结颗粒啊，效果也是不错的。当然还有一些人不咳嗽，但是呢喉咙里面老是有异物感啊，就像我前几天的状态就是这样啊，咳也咳不出来，吞也吞不下去啊，这个呢其实有点像后期转化为慢性咽炎那种状态了。这个时候呢我们通常建议是用半夏厚朴汤。那如果在这种状态下呢，你喘的比较厉害，可以把半夏厚朴汤呢升级成舒脂降气汤，效果也是挺不错的。但如果你在这种状态下呢，又感觉喉咙非常的干，痰很黏，你也可以把半夏厚朴汤跟玄麦甘结汤结合起来啊，这个都是可以相互结合去使用的。这个呢就是这个咳嗽方面的啊。还有一些人呢，他可能会出现心悸、心慌啊，那么心跳得很快，如果你又有胸闷又有怕冷，舌苔是白的、润的、不黄的，这个最简单的呢就用这个桂枝甘草汤啊，这很简单的配方。《伤寒论》原文我记得好像是说其人插手自冒心啊，就是感觉要摁住啊，不然这个心就要跳出来了。这个就是用桂枝甘草汤啊，这个是可能是因为发寒过度啊，出现的这个阳气不足啊，阳气外泄的状态导致心阳不足啊，所以心悸。那么另外一种呢，就是如果你是心悸，同时呢又觉得疲倦乏力，同时口干啊，舌苔是少的或者是干的，反正舌苔是不厚的，那这个情况下呢，你可以用生脉饮啊，生脉饮呢其实也介绍过，也发过对应的案例啊，效果确实还是不错的啊。那么还有一些人呢，他在胸闷心悸的同时呢，有怕冷、头晕的很厉害，同时呢他本身是痰湿体质的，或者说他一看舌头很胖，这个齿痕很严重，舌苔很白很腻很厚，这个时候呢用苓桂竹甘汤也会好一点啊。我看之前有新闻说苓桂竹甘汤呢也是就是好像不用经过什么动物实验还是啥的，就可以直接被采用的一个经典汤剂，转化成这个颗粒的中成药，我觉得也挺不错的啊。这个就是苓桂竹甘汤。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他心悸，同时呢出现心律不齐啊，你到这个医院里做个心电图，可能还有什么早搏啊，甚至还有什么房颤啊，同时呢又疲倦，人觉得很虚。那这种情况下呢，按照《伤寒论》原文的推荐，就是用炙甘草汤，它的效果会非常的明显啊。这个炙甘草汤呢，我也用过很多次了，无论是单纯的心悸，哪怕他没有心悸，这样身体很虚，或者呢就是更年期的心慌啊，我都用过炙甘草汤，效果还是挺不错的。最好呢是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了。那么还有一些人呢，出现很明显的头晕，感冒以后出现头晕很厉害，甚至有些人他躺在床上都起不来。那么头晕呢，我们前面也介绍过，跟前面心悸，如果又头晕啊，又心悸啊，又觉得怕冷啊，整个人的气也很弱，甚至这两边觉得挺胀的这种感觉，那么这个时候呢，就用苓桂竹甘汤啊，前面介绍过了。那也可以用泽泻汤嘛，泽泻汤就是泽泻加白术嘛，两味药啊，很简单。对于痰湿型的这种眩晕呢，效果还是不错的啊。我看那个广州的有一个非常著名的经方大师啊，黄世佩老先生说呢，他说其实苓桂竹甘汤对于痰湿型的头晕啊，比半夏白术天麻汤的效果会好很多啊。这个是个人看法啊，我们给大家分享一下。还有另外一种呢，就是他的头晕呢是伴有头的胀痛、烦躁、口干舌燥面部觉得烘热，甚至这脸都红了是吧？那还有大便难解、偏干、
易怒、舌红苔黄啊，这种情况呢是属于我们医学中参西录里面这个张锡纯先生所讲的这个正肝息风汤啊，这个是很明显的肝肾不足，同时呢肝火上旺的这样的一种表现啊，也可以用正肝息风汤来去解决。那么还有一些人呢会出现疲倦啊，很明显的疲倦呢，其实之前官方也推荐过几个中成药，你像生脉饮、补中益气丸，还有这个什么香山养胃丸还是生灵白术散啊，我忘记了。生脉饮前面介绍过，我就不多说了。像补中益气丸呢，就是针对那种真的是气很弱啊，整个人就软绵绵的，对吧？一点力气都没有，走两步就喘了啊，这个胃口也差，大便也稀，白天还容易出虚汗，疲倦乏力、头晕啊，这种情况呢，就是说明他中气不足啊。有一些人本来就是身体比较虚的，有这个什么胃下垂啊、子宫下垂啊、肛门下垂等等等等啊，这个时候呢，补中益气丸就可以把你中气给你补起来啊。当然，张锡纯啊，这个医学中参西录的作者啊，民国神医啊，可以称之为神医啊，民国神医这个张锡纯先生呢，他也有一个汤叫做升陷汤，把你陷下去的气给你升起来啊，跟补中益气汤呢有异曲同工之妙，但是呢，它会更加的纯粹一些啊。那么当然还有香砂六君子汤，也就是香砂六君丸、香砂养胃丸了，这个呢主要是针对这个疲倦乏力、大便稀、胃口差、肚子胀、舌苔很厚很白啊。前面两个讲的这个补中益气汤也好，这个生脉饮也好，舌苔厚的人是不能用的，但是这个香砂养胃丸呢就适合这种舌苔厚的人，因为它本身就是健脾祛湿的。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生灵白术散，生灵白术散呢它跟香砂养胃丸它有点类似，它也是有很强的这个健脾祛湿的作用。一般建议呢就是如果你在这种疲倦乏力大便稀、胃口差、肚子胀的同时还有咳嗽咳痰的话呢，用这个生灵白术散效果会好一点啊。但前提还是我们前面所说的，就是舌苔是偏白偏厚的，这样的话呢它起到这个健脾祛湿的作用会更加的明确一些。接下来一个呢就是失眠啊，很多人在感冒之后会出现失眠，可能是因为焦虑，对吧？害怕感冒会变成肺炎啊，害怕这个变成白肺啊，等等等等啊，很焦虑，同时呢很烦躁，出现胸闷，很容易受惊，甚至有些时候说话都语无伦次，一会儿就这样，一会儿又那样。还有一些人呢是出现大便偏干，甚至是便秘，身体沉重啊。这种情况下呢，用柴胡加龙骨牡蛎汤效果是很不错的，我也给很多人都用过。除了柴胡龙骨牡蛎汤，对于这种焦虑型失眠、烦躁型失眠，用柴芹温胆汤效果也是不错的，我也经常用啊。这几个方子呢，在失眠的病人里面是比较常用的，确实效果也是很好的。当然，也有一些人失眠是阴虚火旺的失眠，包括比如说更年期的呀，或者是这个除了失眠啊，还有口渴、心烦、心悸、疲倦、手脚心热、大便干、口腔溃疡、舌红苔、少脉细，这些呢都是阴虚火旺的一个表现啊。用这个黄连阿胶汤啊，黄连阿胶汤的煮法相对来说麻烦一些啊，我在那个图片里面是有写的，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但如果你嫌麻烦呢，像这种阴虚火旺的这种失眠，也可以直接用天王补心丹，它有中成药，这样的话呢，相对来说效果也会不错的啊。我记得很久以前啊，可能5、6年前了，有一个老人家，我还专门发过他的案例，他舌头是很干，有裂纹，失眠啊，我说开点中药给你吧，他说算了，吃点中成药吧，行不行？我说行啊，就让他去买天王补心丹吃。哎，吃完以后效果很好，又能睡着了，舌苔也慢慢开始长起来。针对阴虚火旺的失眠啊，天王补心丹效果确实还是不错的。那还有一种呢，就是出汗比较多的，感冒后出汗比较多呢，我们前面也说过，有可能是发汗过度了。比如说你吃葛根汤或者大青龙汤、小青龙汤，发汗了，汗出了，热退了，你觉得我要巩固一下，我再吃2剂，这种情况就属于发汗过度。发汗过度就容易出现阳气外泄啊，或者是胃气不足啊，或者是反正各种原因吧，那导致后面持续性的出汗。首先，如果你是白天出汗、自汗、虚汗、怕风怕冷、疲倦乏力啊，舌苔也是偏薄的，这个时候呢，用玉屏风散或者呢用生脉饮啊，都是可以去考虑的。那么，如果你不但有自汗、出虚汗，白天啊还有很明显的怕冷，同时呢，好像手脚又有点像抽筋的感觉啊，这手这样不太好生。那这个呢是因为过度的出汗导致了津液不足，导致了阳气受损。这个时候呢，用桂枝加附子汤效果会更好更快一些啊，用附子来快速的回阳气。还有一种呢，就是它是以夜间盗汗为主的，晚上出汗，同时呢口干舌燥、咽喉干、烦躁、失眠，甚至还有这个耳鸣的这种状况，是属于阴虚火旺的状态啊。阴虚火旺呢，前面讲了，如果是以阴虚火旺的失眠呢，你可以用天王补心丹；但如果是阴虚火旺的这个盗汗为主呢，你可以用知柏地黄丸啊。当然这两个其实换着用行不行啊？其实也可以的啊。那么当然还有一些人呢，他出现一些什么视力下降、听力下降啊、耳鸣啊、脱发这些，它主要还是以肝肾虚为主，对应去使用相应的中成药就可以了。我的这个长图里面是有去发的啊。当然还有其他的更多的问题啊，这个因为时间有限，我就不能一一去列举了。
更重要的是，有一些人他可能感冒以后会进一步发展成肺炎，对吧？甚至很严重的大白肺。但是目前呢，据我的观察，我大多数还是以轻症为主。其实轻症的肺炎，你说有没有必要去一定要用住院啊，一定要用很多的西药啊？其实说实话，西药也没什么药可用的，因为这种感冒的病毒性的肺炎呢，其实还是没有什么特殊的药物啊，最终还是靠你的自身的抵抗力和恢复力去解决。什么东西能够很好的去恢复人的抵抗力，肯定是中医中药嘛。中医中药本身就是依靠调动人的免疫力，调动人的正气去消灭病邪的嘛。所以呢，如果你是轻症的肺炎的话呢，个人建议还是坚持中医治疗为主。但如果你是真的进展到很严重大白肺了，整个血氧都降得很厉害了，那这个时候呢，可以在西医的支持治疗基础上，再加上中医的汤剂的治疗，相信呢会有一个很好的协同的作用，会让你的效果更好，恢复得更快。当然具体用什么药方呢，就要辨证论治了啊。我之前也介绍过，但是呢，因为确实情况不太一样，也不能够一一的去给大家介绍，只能说呢，如果你是轻症的肺炎，仍然可以按照你自己的症状来参考前面的不同的症状的一些用药的方法，只是说参考啊，当然最好还是能够在医生的指导下去使用，好吧？关于感冒以及感冒的整个过程的一些用药的逻辑，先介绍到这里啊，就花了4个视频的时间，大家有需要的话呢，还是收藏一下。或者是推荐给家人朋友，这样的话呢，对大家不管是这一次的感冒还是以后的感冒，我相信都有一个不错的指导的作用。这个确实花了一些心血去整理，当然未必说我花了心血去整理就一定是绝对是正确的，不一定的啊。因为不同的医生呢，这是我们中医的特点啊，不同的医生呢，他有不同的看法啊，他有不同的辩证的逻辑思维，只能是说呢，给大家作为参考。你也不要拿着我这一本去质疑其他的医生，因为说不定其他的医生比我更准，效果更好啊，也是有的。我前面也说了，我们这个系列呢本身就是班门弄斧、抛砖引玉的。那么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我们再去做讨论吧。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拜拜。